坐坐。怎么了，哥？事情我们都知道了。是不是挺瞧不起我？哥，你别这样说，我们都是一家人。再说了，谁敢保证自己这一辈子没撒过谎？陈博，你忘了你哥的身份了吗？他昨天还在宣传正能量，今天就说他诈捐，他以后怎么做人啊？嫂子，你不是一直跟我说希望我哥早点放下他那公众人物的身份吗？那是因为我看他一直被他名声所累，一直在劝他。可是现在这件事情已经涉及到我的家庭，我的孩子，我是一个母亲，我要保护我的孩子。这件事情你不能说。我想到办法了。什么办法？我好歹也是公司的副总，我给老板打了个电话，他答应收郭明。那不就等于接受他的敲诈了吗？是啊，你满足不了他的，只会让他得寸进尺。我不管，我要保护我的孩子。李良，你如果把这件事情说出去，不顾及我跟孩子的感受，我就带着珊珊跟你离婚。你能不能冷静冷静？我话都跟你说到这儿了，剩下你自己看着办。是，肯定有人得喷咱们几天，但是现在一天一个热点，过两天就过去了，没准对咱们来说还是个好事呢。可你要是说了，你可以不要你的前程，你能不要你的家庭吗？我不告诉你，回去什么？不，我想给李良打个电话。爸，李良啊，我和你亲爹到了交通大队了。我们商量了，还是决定做个老实人。孩子，至于你的事儿，你长大了，你自己决定吧。你，我说两句。李良，是我，我陪着东山大哥呢，你放心啊。我跟你说，东山大哥这件事啊，不是他的错，是我逼着他去偷药的，我逼着他这个开车，我逼着他让我顶包的。所以这个，我们两个本来是想不给你添麻烦的，没想到给你添了这么多麻烦，对不起啊，李良。还有李良，你的事儿东山大哥也跟我说了，你的情况跟东山大哥的情况是一样的啊，你不是主动犯罪，你是被逼的啊，所以你要放下思想包袱，你要轻松一点啊。李良，你不，我不是东山大哥，我还有最重要的一句话没说呢呀。什么呀？脑袋掉了碗口大个疤呀。哎呦，这哪儿跟哪儿挨得上。哎呦，警察来了。新闻发布会，你可想好了啊？真要开，组织吧。你已经决定好了？是。我明天去上海。知道了。珊珊怎么办？你把珊珊也带到上海去吧，她
他还太小，理解不了这些，也不应该经历这些。等过一段时间，再让他回来。然后呢？我要去趟交通队，把爸和那个人接回来。交通队说，不予以追究。再然后呢？记者会是明天上午十点，所以我给你们订明天上午十点的高铁票，你带着珊珊走，保护好我们的孩子。再然后呢？我说的是我们两个。好了，我不问了。其实那天您讲说夏河庄小学捐款的事情，我心里边咯噔一下。这事儿确实是我错了。我现在学校里来回走的时候，我都觉得自己挺没脸的。院长，我对不起您，对不起全校的师生对我的信任。我觉得这个职务我实在承担不住了，所以我今天才会向您申请提出辞职，希望您能够理解。我看这样吧，还是先暂行停止。你最近一段时间就全心全意地把自己的事情处理好，啊，并代表我们向你的父亲问好，好吧？来，走走，快点去看看，快。走，赶紧，快点，这边快呀！怎么回事？啊，你赶紧过去看看吧。星月，星月，星月干嘛在这儿拉琴呢？他终于可以当妈妈琴了。星月，这么好听的一个琴声，不跟大家分享，蛮可惜的。对不起，老师，我做不到。我希望您先战胜您的恐惧。几个月前，向原平县夏河庄小学提供了捐款，我们捐赠了一间电话教室，捐款兑换成物资40台电脑，价值人民币20万，但实际上我们的捐款只有10万元人民币。之所以这样做，当时是为了配合宣传我个人所出的第二本书，我们给夏河庄小学的全体师生带来了极大的伤害，也给社会产生了非常负面的影响。我希望夏河庄小学的全体师生能够接受我最诚挚的歉意。妈妈，我们去哪儿啊？妈妈去上海出差，你陪着我，顺便咱们度个假怎么样？好啊，那爸爸呢？爸爸还有很重要的工作要做。
既然是很重要的工作，那为什么我们不陪着爸爸一起呢？宝贝，你现在还小，你长大就明白了，有些事儿只能一个人做，有些路只能一个人走，明白吗？上车吧。嗯。不是这样的，这不是事情的全部。那批电脑是很快出了质量问题，可是您跟您的父亲已经做出最大程度的弥补了，除了把以前的电脑全部修好以外，又买了12台新的电脑。我觉得您不用跟他们道歉。我来说两句啊。这位同志是我们学校的张老师。我认为不管怎么样，以良先生还是给予我们非常大的帮助。再者说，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？我认为可以理解。非常感谢夏河庄小学王校长、常老师给予我个人的原谅，但是整个后期的电脑维修，包括重新购进12台新的电脑，这个补救的措施不是我做的，是我的父亲做的，是我的两位父亲做的。我今天能够站在这里，其实也是我的两位父亲给我的勇气。非常感谢大家，我必须要道歉，对不起。爸爸在试图做一个诚实勇敢的人。妈妈，我想爸爸了，我们什么时候回去呢？想爸爸了？嗯。那妈妈忙完手头的工作就带你回家，好吗？好啊。郭明，你涉嫌敲诈勒索，被公安机关刑事拘留。听李楠说，他爷爷身体不太好，回来看看。本来是手术还挺成功的，这几天也不知道怎么的，突然就开始昏迷。我们陪着你。弹钢琴的时候，我应了珊珊一个白色的三角钢琴。对了，丽良，刘薇啊，你们这笔财产里头有一笔钱是给珊珊买三角钢琴的，白色的啊。好，买钢琴啊，丽良。现在该说到老闺女了。拿着，我在，你也有财产。那个孙博他是搞艺术的，给点什么呢？哦，对了，80年代有一个朋友缺钱花，
拿了四匹那个唐三彩的马来找我，要了12万。嚯、哎，那可是宝贝。我当时正好手里有富裕钱，我就把这四匹马买了。楠楠，你跟你哥呀都是富二代，我们珊珊是富三代，对不对？这个马咱们就给孙博和李楠了吧。到时候咱一人一匹牵回家去。他这个马肚子上没准写着"中国制造，微波炉专用"。我听不懂什么意思。四匹唐三彩，对啊，那个、在哪儿呢？在西安呢。哦，是，好，好，好，这80年代到现在，现在该说李壮了，到我了，到又终于到我了，您说，当年在深圳的时候，正赶上那时候发行股票，新鲜玩意儿啊，谁知道干嘛的呀？没人敢买，没人敢买，那朋友就给介绍说，你买个几千块钱的吧，反正这玩意儿会变钱，现在我估计也值点钱。啊，给我了，给你吧。账号、交易密码啊什么的，都在那个小本上记着呢。对，我这就能买真的保时捷了啊！你让牛二翠把盆放下，歇会儿，让站着。给我，给我，歇会儿。还有牛二翠的呢。哟，还有我呢。三三大哥，当年满洲里。哎呦，那个时候啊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满洲里一回来，碰上我一个老朋友，做皮毛货。他要成立一个贸易公司，让我入点股，我还真就入了。做了几笔生意，还真是赚了些钱了。公司要发展的时候呢，一次就让海关给扣了。那你肯定是走私了呀？公司给封了，账号也给封了。哎，你别说，前些日子。给我来电话了，说公司现在生意正常，账号也早就给解冻了，现在我的股份依然在。牛二翠，哎，不老少钱的，给你了。哎呦，全给我了，给你了。好啊，这以后我不是牛二翠了啊，我是牛老板了。牛富婆，老板好。哎呀，你说你啊，你这个老东西，有一天进了火葬场啊，你这人都化了，这两片嘴啊都化不了。哎哎，摸木头。哟，哦对对对，输密码。大夫，我们这住院处肿瘤科搁哪儿呢？出这个门左转，住院部5楼。啊，好，谢谢啊。哎，不谢。我想起来了，还有一样东西呢。说。什么呀？东山大哥啊，还有一档子事儿，我是那一年后来这个买卖都做失败了呢，我又去买了这个几百亩地啊，还包了几个荒山，当时呢就种了一些树，可是后来呢因为没钱也没人养护，我估计现在就是几片荒山了。嗯啊，但是责任人还是咱，这个山我送你了。好好好好好，不要。我本来想指着山东山再起的，看来我是起不来了。我东山再起。哎，别说，别说，别说。你去看看。哎，这有人说找您。嗯。哦，这是给大爷带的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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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。李大爷啊，你还认不认识俺俩了呀？李大爷，我呀，大妞，我石头，我们是从红山村来的呀。红山村啊？对，你还记得小时候你来我们村，然后经常跟我说外面的故事。哎呦，东山大哥，东山大哥，你听见没有？我刚跟你说那荒山的那个地方就是红山村的，就是不是荒山，李大爷，不是荒山，原来种的树苗啊，现在长成森林了。森林了，真的呀，现在都成参天耸立的大树了。哎呀，哎呀，你听没有？听见没有？哎呀，那你们这回来是出差呀？李大爷，现在村里啊生活条件好了，村里人让我们俩过来啊，接你回去看看。对，兄弟们要接我回去看看。对，接我回去看看呢。李良，李良，哎，
你跟大夫说，我得出去啊，我得去看看，我得去看看这个团。东辰大哥，哎，你也跟我一块儿去行吗？是是啊，去看看这回是属于你的山林了。哎呀，你这次还真的是没吹牛啊！我能吹牛吧？所有跟你们说的事儿都是真的呀！哎呀，看在我心里吧，你把那小粉放哪？小粉，我得告诉你们，东山大叔，富儿过来，您找我。哎，来，请坐。没事没事，您说。好了，你父亲的癌细胞已经扩散，出现了全身多发性的转移，很不乐观的。那我们现在要怎么样？花多少钱都可以。我听说在国外，他这种情况是带癌生存率很高的。我们有什么其他的更好的方案吗？你的心境我非常理解，但是鉴于目前病人的身体状况，我们觉得没有必要做进一步治疗的价值了。我们建议做保守治疗，另外呢，家人多陪陪他，让亲人陪伴他走完人生中最后的旅程。从那天起，我望着不久人世的亲生父亲，希望他能挺住。也就在那个时候，我萌生了一个念头，一定要带着他去看看他曾经种下的那片山林，看看他自己的业绩。我知道他想要什么，可我却一直张不开嘴。我一直一直都张不开嘴，叫他一声爸爸。慢点医生，哎，没事。啊，嗯，慢点，赶紧吸两口新鲜空气。哎，好了啊，真好啊。哎，把灯关上。哎，您的帽子，帽子，您戴上。哎，好，帅哥。哎呦喂，这空气太好了。够，你抓住，抓住，快救他，快救他，快救我，快救我！哎，你开我，妈妈，快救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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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来！热身，没人救了。Thank you.
坐坐，坐坐。医生啊，你看孩子们玩的多高兴啊！给你盖上点，这儿风硬。哎，李良啊，多少年没这么高兴过了，让他放松放松吧。打从我回到这个家呀，我就没见他这么放松、这么开心过。这孩子呀，心重，让我给伤得太狠了，到现在都不肯原谅我。你说这些干什么呀？别想这些啊！李良啊，这么大了，你说你们爷儿俩那就是两个大男人，他心里有什么也不好当面跟你表示出来，他心里有你。你让我去说，我也不好意思开口。是啊。东山大哥，我不是故意的，真的，我还是很爱他。这些我都知道。医生，咱们换个话题，你看这儿的风景多好啊！啊，东山大哥啊，都一个要死的人了，哪有心情在这看风景啊？我就想着，李良是我的亲儿子，等我到死那天，我的儿子都恨我，我是于心不安。你这说哪儿去了？自从你走了以后，李良一直没忘了，这我知道，在他心里，父亲这个位置一直给你留着呢，我知道。我这要走了，这一下子真都得交给你喽。别说了，医生，我知道你心里想什么。你不就想听着叫你一声爸？劝他半天没用，其实我知道他心里怎么想的。他最大的遗憾就是没有听到你叫他一声爸。
珊珊。没晕吧？不晕，真没。好看吗？真美。飞起来，看那儿，啊，就是咱们今天开车来的那条路，看见了吗？就这条路。对呀、啊，你看车不是停在那儿吗？啊，开的时候那么长，你看我们从天上往下看，就跟那条带子似的。哎，是啊。这一片。是不是就是您种的树林？哪儿啊？在那儿吧。杜山大哥，你听见他叫你爸了？听见了，听见了。谢谢。快过去。